员邵平质询，询答时间15分钟。好，主席，我们请院长跟卫福部部长。请毛院长，请蒋部长。徐委员好。院长、部长啊，我们补充保费已经征收到现在2年了嘛，而且成效非常好啊，所以大家想，哇，这么好。那是不是我们也达到那个4.5个月的那个准备安全的水平？所以呢，很多人建议了，把那个提高扣费门槛啊，这个补充保费提高那扣费门槛至20,000元。这个部长跟院长是不是已经答应了？是吧？前面很多委员有没有咨询到这个？是部长，各位报告，我们是已经决定。决定了是吧？是把那个门槛提高到20,000，到20,000元，针对这个好鼓励租金等所得。那当然是加会大概有342万人。是。但是政府会短收42亿，对不对？是。对，每年大概短收42亿，原来有的现在变成每年要短收42亿。那么到民国106年的时候，健保会入不敷出，是不是真的？是我。不过我要跟委员报告，不管有没有这一个提高门槛，我们的预估以现在的这个费率来看，到106年的时候，它会开始反转。但是我们因为有足够的健保准备，所以还可以应付。还可以应付。可是呢，现在工商团体又提议将健保费率调降到4.41了，然后呢，补充保费费率也要调降。1.8%，不但门槛提高了，那费率两个费率都调降了，会不会严重这个对这个冲击到那个健保财务的一个稳健跟永续的一个经营？会不会？你刚刚讲是一个理由，但是他又把两个费率都降低了。跟委员报告，这个是还是没有问题吗？我们是岌岌以为不可的，我们认为现在4.91。不要看现在的这个我们健保的准备金比较充裕，你就是不赞成调降吗？不赞成吗？不赞成，这两项都不赞成，是不是？不赞成，因为这两项再加调降的话，我看这个入不敷出更严重了。是不是？那个、会造成非常大的困扰。会坚持吗？你会坚持吗？我们是当然这是健保会他们在11月20号要讨论的。那我们是一再的呼吁，这个不要轻易的做调降。好。我很多事情你坚持，但是呢，到时候委员又基于民意的压力了，到时讲到最后你又屈服了。我希望对的事情你要坚持，会有委员支持你的啊。是。那再来就是说那个我们那个有烟捐有70%挹注在那个健保安全的准备啊。那现在呢，烟捐分配比例呢啊，根据我们烟捐分配跟运作的办法啊。那现在呢，要把这个70%呢，大概要降为50%呢，就是把烟捐的分配比例调降到50%，原来是70%，现在调降到50%。那么这20%到哪里去呢？我们原先都希望是到长照，因为长照这是全国人民都期盼的，一定要做的，那么所以这20%是。希望能够到长照，可是我们看到他的那个分配呢，并不是这样子的，不是到长照仅有50%里面啊，那么这个20%里面只有5%是分配到长照的啊，其他呢，哇，大家在抢各署都在抢每个单位都在抢啊，那么国健署的业务的癌症防治最多啊，他又5.5%了啊，那么原来补助经济困难那个保费啊，补助经济困难的这些啊，他的保费本来我没有补助，反而被删减1%啊，那也就是说，本系是支持啊，能够烟捐啊，这个重新分配，我是支持的，但是我们分配是希望能够分配到长照
啊，让做长照的资源，但是反对借这个名目来分食烟圈，部长你认为呢？跟委员报告，我们自从这个六月我们的这个长照服务法通过以后，是有建立了一个5年120亿的这个长照基金。那在这个基金的来源里面，很明确的在这个法里面有说，它来源包括了烟捐，当然包括了公务预算，包括了捐助跟其他等等。是我现在重点问说，是这个我们。烟捐里面原来是溢出70%，现在变成50%，就20%里面，这20%被分了，你知道？原来我们是希望溢出在长照，现在没有哎。那这样子的分配，你赞成吗？是，我跟委员报告，这个是我在整个卫福部大家共同商议得到的一个结果，是的，有吗？是的。我觉得你有经过长期的讨论吗？有经过相当的讨论，其实。委员也了解，各部会都有认为他这很重要的工作，所以我们正经过了很多协调，最后把这个整个比例做了一个调整。我觉得、这个、当然也包括了长照。这个分配啊，你长照只占5%哎，对不对？你现在大幅就是原来的这个烟捐原来是我们健保是70%，现在变成5%了，是就删减掉20%。那20%做变成做其他的分配了，那长照只分配到5%，其他15%都做其他，通通大分掉了。我觉得这个有必要再检讨，我有必要再检讨，我是反对的。是啊，各位报告，明天的委员会就是在审查这个案子。哎，这减少太多了。你20%只做长照只有5%，我觉得这个是有需要必要再讨论啊。那这个院长你的意见怎么样？原来是烟捐的70%是溢注在健保，那现在呢把它降到50%，那20%挪到别的地方去用。我是觉得这个是挪到别的用是没有道理的，没有道理的。我原来以为是这个长照要用的，这个长照只分配到5%。真的，我觉得这个用途的分配，我觉得很不合理。好，那现在你们再想好了啊。再来就是说我们要讲啊，因为这几天立冬嘛，是昨天还前天立冬的啊。那我们晓得这个我们立冬的话，很多人都是爱煲汤嘛哈。那枸杞的红枣、黑枣、青杞、甘草这些中药材啊，都是平常其实。我蛮喜欢那个味道的啊，增加你的味道啊，而且又可以强健身体，所以是非常好的。但是呢，卫福部你所公告的215项啊，就是中药材，你就同是中药材，你又可以提供食品使用的，这些总共有215项，215项。我刚刚讲的都是中药材，但是呢，啊，都是中药材，但是呢，能够。提供食品来用的话，像黄芪啊、甘草，未使，它是中药材，它不能提供作为食品的这个添加物，啊，它用的话就是违法，就是违法。所以我是觉得说，这两样东西是日常生活我们大家都在使用的，对不对？你敢没吃到？来，你敢没尝到甘草？没尝到这个青芪？我们经常把这个当作啊。出来的猪家后啊，食品里面也会放这些东西，但是你的公告里面215项里面就没有青芪跟甘草等等啦。我不是说，反而很多蔬菜水果都是中药材哦，很多蔬菜水果都是中药材，很普遍的，我们都看得到啊。所以我是说，部长像这种卫福部所公告的215项这里面哦，哎，重新再看一下。是啊，重新再看一下，有些东西呢，有些东西真的好，无必要加进去。有些东西我不晓得是不是重新调整了，我不知道。是跟委员报告，我的看法跟委员完全是一致的。我有交代我们中医药师，他们应该要对这个事情再多做检讨。因为
事实上在民间事实上是用了很多，不过这个里面涉及到一些专业还有其他的问题，对，所以我自己也觉得这个速度不够快， 有的真的不合我们日常生活的一个习惯哈。再来请教，就是说中药商啊，那个我们药师法第103条第5项，中药从业人员这考试，我们从民国87年6月24号到现在啊，都没有依法执行，都没有磨过起来，只有考过一次。遐个人即马个即久嘛老啊呢，后继无人呐、啊。古早会使讲父传子，即马子嘛袂使要有证照啊，但是没有从来没举行过考试。啊，你叫遮老伙仔要传伊囝嘛爱经过考试，但是没有考试让他考。为什么会这么政府为什么这么怠惰呢？为什么没有跟考试院好好的去协商，看安怎要安怎考，能够让中药商能够保有他们的权益啊？为什么迟迟不考？我想委员也了解，这个真的是一个相当复杂的议题。那我们做了一些研究，我个人的主张是，以后我们要推动中药师，因为这里面有，当然有团体反对了。可是我觉得站在你政府的立场，该做的你就做。我也有承受两个团体在陈情啊，可是我看来看去，我觉得哪边是符合公平正义，你就该做啊。你不能说哦，因为有两个团体在争取或者怎么样哦，然后你就啊摆着好了，120年呢，你就这些人怎么办？那些根本都阿爸都没人了嘛，又来不及了。现在就说是不是可以找那个劳动部啊？用技能检定的方法，赶快快被按那包给。用技能检定的方法，用行政命令，因为这个不需要母法，母的母狼嘛。那个院长，这个是非常严重问题。但是我们的行政官员，我们的官员都为了怕事，打个拢无人要管。20年政府怠惰20年，从来没有举行过这个，没有跟考试一同来举行这样考试。那现在怎么补救？我希望要赶快提出一个补救的办法，要不然真的后继无人。我们一直在思考这个问题啦。我们也了解这个传统的中药它的重要性。那目前呢，怎么样培育人才？那还是要解决，不能用思考，来不及啦。好了，我就讲到这里啊。我觉得这是一个实际，非常实际。他们说哇，后边没人啊。这我们20年没有举行鉴定考试，没有举行考试，啊，你写不丢了哈、哦。再看那个长照啊，阶梯期哈，这个人口老化居然是全台湾之冠了啊、哦。但是基隆市只有2家长照中心，很奇怪呢，因为基隆市95%的山坡地，5%的平地啊、哦，所以呢，一边地无正跨。但是呢，你的门槛，日照的机构的门槛很高了。哦，坪数要100坪以上，然后呢，容纳人数限制在30人上下，硬体、公安、消安等设备还要复合，很难呢。基隆市都是老旧的建筑多，找不到空间来搬呐、啊。我觉得像这样，你们能协助吗？各位有办法协助啊，找不到地方呢。就我们会尽量的来辅导了。我们现在在你这个长照法人什么一乡镇一日照。我们有7个行政区啊，应该有七个啊、哦，这个长照中心才对，现在才有2个啊、哦，所以我觉得很不符合我们的要求了。你说一日什么一乡镇一日照了啊、哦，一乡镇一日照。那最后我要请教部长了，因为你当过交通部长啊、哦，那个行政院长了，那个部长你请回好了啊。院长，上次看到那个欧洲商会啊，在批评基隆港啊，没有很好的一个多功能的邮轮转运站啊，还要用要基隆港务公司提供72小时的过境签证啊，给过境的啊这些到台湾玩的这些旅客。那我本来以为，哎，这人家欧洲商会建议的很好啊，对不对？哦，那我们就去请教了，啊，相关人士，因为我们才发觉，我们到台湾坐邮轮的最多是大陆客，占
三分之二，占三分之二。所以呢，大陆客本来就是我们国安问题没那么简单，就是很快七十二小时是过境签证的，他有时团签的怎么样等等，我那当阿贵了一百呢，哈、哦，所以这个不可能的，三分之二都是大陆客嘛。再来，我们剩下那个外籍的话，我们不是有一百五十三个免签证国家吗？对不对？所以这个不是问题呢。我是觉得欧洲商会哦，他们是不是误解了？啊，是不是搞不清楚？我倒建议啊，我们金融港真的对这些游客啊、游客中心啦、啊、或者怎么样这些基础的建设要赶快做好，啊，因为游轮越来越大，人越来越多，这些基础的过关呐、啊、基础的这些建设要赶快做，真要赶快做。那其他欧洲商会讲的这个，你觉得怎么样？谢谢。请杨委员玉勋质询，询答时间三十分钟。主席，有请院长。请毛院长。